如期盼社会各界鼎力相助，给弱势孩子第二次学习的机会，让爱跨越所有距离。捐款支持请洽爱基会官方网站。疫情冲击全球市场，我的薪水无限动涨，都追不上房价与物价攀升的速度，更别谈退休了。哎，别担心，现在有台中银台湾优息基金，以兼顾成长、股息、市值三大策略，同时提供累积与配息级别，与你一起累积财富。哇，那我要赶快去申购台中银台湾优息基金，提早准备退休金。台中银台湾优息基金申购请洽台中银投信。投资一定有风险，基金投资有赚有赔，申购前应详阅公开说明书。深思哥哥报新闻，听见全世界，哦哦，每分每秒都陪伴着你，全世界 news 九八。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一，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我们谢谢 Jerry 对我们的抖内。好，那今天钢铁股的利空不少，除了刚刚讲说中钢已经连续的调降厂盘价，以及呢这个丰兴这个调降钢铁钢筋的内需盘价之外呢，今天有这个中国大陆清零政策造成经济活动减缓，导致钢材需求减少，库存过剩，拖累东亚地区热压钢卷进一步走跌的消息。而且呢这个东亚地区的热压钢卷已经跌到一年来的新低了，跌到一年来的新低。日本钢铁股今天股价也是惨衰了，JFE 这是日本的大钢厂大跌了 3.4%， 那日本制铁重挫了 2.8%， 神户制钢呢跌了 4.7%。日经新闻报道说呢，因为使用在汽车家电 广泛用途的钢材热压钢卷，那东亚价格进一步的走跌，已经创下一年来的价格新低了。主要大陆的清零政策，还有呢就是钢材需求下滑跟库存的问题。像目前东亚的热压钢卷交易价格含运费每吨是780块美金左右，而这叫一周跌了大概 3%，那创一年两个月来的新低水准。那四月中下旬创下近期高点960块美元，相比呢跌幅已经达到 20% 了。那东亚的价格最主要讲的是日本钢价，反映日本啊台湾中国还有韩国出口的供需动向。那根据中国钢协指出加盟的钢厂在六月上旬的时候钢材库存呢较去年同期大增了 30%。这增加非常大的一个幅度。那上海市虽然在6月1号解封，不过生产活动还要复苏要需要时间，目前堆积的钢材持续以低价进行出口，就出口卖掉了，不然这个堆积也是成本。那这个跟去年前年整个钢铁价格，跟缺钢的情况正好相反，正好相反完全颠倒过来，这真的是景气变化非常的大。我们今天这一段，用视讯连线的方式请教投家日报孙庆荣总监。庆荣你好。慕驊哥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庆荣，你长期也在研究钢铁股，先前也是看好钢铁股，那现在你的看法有改变吗？钢铁股短线它的供需的状况确实会因为中国封城，然后因为最近的一些状况而出现了一些干扰的一个内容。但是我给大家一个过去的经验显示，其实任何一个原物料行情，它其实比较少会在一两年，应该一年内就会结束它原本的多头走势。那我们看到这一波的钢铁股其实从2021年开始涨了一年左右，应该说走了这个一年的多头，那最近这段时间出现了一个比较大的回档。那当然这个有一部分可能是因为先前的股价可能走了比较快，那基本面还没有跟上的原因的情况之下，那当然就会出现股价的一些回落。但是如果我都把时间拉长的话，所有的原物料行情其实很少了，真的很少会看到一年内就结束然后立即的反转向下，这个其实就过去的历史经验是比较少见。那通常都是它过去的走势，比如说像在2003年到2007年那一段，其实很明显就是联准会开始进入升息循环之前，原物料行情像钢铁股它会先走一波，涨完一波之后它会回跌，回跌完之后
在随着整个联准会启动升息的循环，又在展开另外 一波的一个多头走势。所以其实如果问我对钢铁股的看法，其实我就长期的趋势来看的话，我认为它的多头行情其实还并没有结束。所以其实投资人在面对这一波的一个股价的一些短线的一些回档，那当然股价的一些短线回档它会伴随很多的利空讯息，那这些的利空讯息其实我觉得只要它在长期上没有去改变它的一个结构的关系的话，我觉得投资人就平常心去看待就好了。中钢股价这一波从40块回到今天32块，它也跌了 20% 嘞。大成钢从56块3跌到今天破底35块、哦、大成钢跌掉21块钱一股嘛，它差不多也接近快要两成的跌幅了。其实所有的不止钢铁股啦，连金融，我们今天要讨论的金融股基本上大家都是跌两成起跳嘛，像国泰金、兆丰金、还有像富邦金这些，甚至像第一金这样子的股票都跌幅都是以两成为主。那其实所以我觉得如果 单独就股价的跌幅来看确实好像很大，但是如果套用在目前市场的普遍个股的回档的修正，大概都是以两成多为一个基准点。那同时我要再回到就是这一波其实很多的个股会去回档超过两成，其实还有甚至还有更大的，其实很大的关键当然是在于联准会的一个利率决策的一个动向，其实比市场预期的还要鹰派，就是升息的幅度比大家预期的还要应该说还要大。那其实我觉得这个就会影响到市场对于这些个股的一些估值的一些调整。那我觉得以这个 Fed Watch 啊，这个6月19号的一个数据统计来看的话，其实2022年啊升息12码的几率其实已经降到只剩下 0.9% 了，这已经很低了。那认为升息13码的几率会上升到 13.7%， 升息14码的会来到 41%， 升息15码的会有 35.2%， 升息16码的有 9.2%。 在一个月前其实还无法想象今年联准会有可能会升息到16码，但是从这个美国 Fed Watch 这个的一个市场的预估值来统计的话，其实目前看起来这个联准会升息的动作确实是比大家想的还要更加的鹰派。所以在这么快速的升息的情况之下，当然就会造成股价的一个短线的一个压力。那我要再次的强调，其实我们在看联准会的一个升息的动作的时候啊，其实我觉得有一个可以大家可以去留意的，其实就是他们这个联准会他们开会之后，他们会公布他们的这个18位成员的决策意向。那联准会的一些利率的政策主要是18位的成员，就联准会的18位成员去投票决定的。那这个18位成员中大家一致通过来到升息要几码，那个就会做成最后的决策的一个状况。那其实联准会最新所公布的这个市场是称之为叫点阵图啦，点阵图，这个点阵图就可以反映联准会接下来的升息的一个动向。那从这个6月15号所公布的这些数据来看的话，其实联准会的18位的成员中啊，其实支持今年年底将利率 升息到 3.25% 到 3.5% 的成员占最多，来到八位。所以换言之，以现在的利率是 1.5 到 1.75 来看的话，其实表示在下半年应该还会再升息，还会再升息7码，至少升息7码。那就会上半年升息6码，下半年会再升息7码。那2022年将一次大概会升息到13码。但是过了2022年之后啊，其实我们看到这个联准会的这个18位成员的点阵图的决策会议中啊，其实2023年就是明年大概支持最多的利率的状况大概是 3.5 到 3.75， 那到2024年的时候大概也有8到9位的成员其实是认为大概利率维持在 3.25 到 3.5% 的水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最近的一个最近的联准会的动作是蛮明显的，其实他是想要一次到位的去做升息的动作。这个一次到位就是透过连续上一次，比如说上一次在这个5月4号升息2码，
6月16号再升息三码，那可能在7月底的时候再升息三码，再接下来再升息三码，透过连续性的升息一次两码一次三码，它可以达到一次到位，到了他们想要到的一个利率的政策。一次就应该是 一次到位的话，应该是那个那个刚拉克说的一次升息2.25个百分点，225个基点，一次拉到三码，直接追上殖利率曲线。像这一次升息三码已经创下这个二十几年来最大的动作了，对啊，这个联储会所谓的一次性的，其实大家不用想会一次升到两码，那比较一次性，刚那叫做这样建议毁灭式的升息的，不会，我觉得这样子反而是爽快，反正但、哦、对啊，这个伸头也是一刀，缩头也是一刀，二十年后碗大的疤有什么了不起，还不就是一个好汉一条吗？二十年后江湖好汉就这么说的。当然木华哥讲的一次升个两码三码，把那个基准利率升到 3% 以上，就是这个动作真的会对市场冲击太大，但是现在的升息的方式其实冲击也算大了，但所以我已经形容它已经算是一次到位的升息，因为它可能七月再升息一次，然后可能九月再升息一次，大概年底前大概就完成了这一波升息循环的一个状况。然后之后那对，那其实就过程中呢、啊，其实它确实会对股市造成一个很剧烈的动荡。但是我觉得大家换一个角度想，其实就是刚刚木华哥有点讲到的，就是长痛不如短痛嘛，对啊。其实它一方面其实它可以快速的抑制目前日益恶化的通膨，那另外一方面也可以缩短这个造成股市负面冲击的一个时间的影响，把它缩短到最短。所以我觉得最近的市场波动其实是有点，确实是有点出乎我的意料之外。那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关键，其实是来自于联准会升息的动作确实比大预期的还要大。那联准会是踩在股民的尸体上往前走了，是不是这样意思？踩在股民的，应该说联准会的动作，联准会的主要的目标有两个，第一个就是稳定物价，第二个就是维持经济成长率。那像目前它首要解决的其实就是物价的问题。那我相信美国政府接下来它会透过各种的方式去降低这个物价通膨的一个状况。那联准会是独立的单位，他们可以透过升息，透过缩表。那美国政府像拜登，他一定会透过检讨中美的贸易战的这个关税，检讨很多运价的一些过程，然后去想办法，甚至跑到中东去，希望能够增加双北的房子，一直到看了森元树，有山水美景、万顷树海的环境。你刚刚没有看到，还在跑的那个。DC 懂嘞，我知道，最近懂得越来越多了，而且金额也不错。不是，这两个应该是最近空了赚了。750，750，空到赚的那一种，是不是？谢谢 BC 的 Donate， 我们又有咖啡可以喝了，谢谢您。很棒，还可以买一个花旗蛋糕，不是花旗哦，那个红什么红叶。哇，你为什么红叶跟花旗差这么多？你为什么会知道？我小的时候是花旗。我想到为什么是花旗？花旗有做蛋糕吗？有啦，以前就花旗蛋糕很有名啊。只知道花旗银行啊。庆荣 Joseph 问你说，现在是几成现金，几成持股？还是一样，七成股票三成现金，所以你没有加吗？没有再加吗？今天有开始买，对啊，但是已经一个多月没有买过了嘛。那今天有，但是今天买就是小部分的买的，可以。那就接下来就继续买，就是如果有往下跌，就原本按照的计划就是，一个月会动用掉一成的现金。他回来了，就是分配到八月。因为五月份没有买到嘛，所以就六月份可能赶一下进度就一成，七月份再一成，八月份如果再跌，好，好，我们现场喽，那我就弹尽粮绝了。反正你全世界 news 九八，九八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华。我们谢谢 BC Top 对我们节目的抖内，对我们电台的抖内，谢谢您的支持，干温。
哦，那太棒了。那继续请教《投家日报》孙庆龙总监，庆龙，我是记得之前你曾经讲过了，哦，就是说不要跟联准会作对嘛，哦，另外呢，就是说，3%殖利率开启地狱大门。那现在3%殖利率不但是十年期、30年期，连两年期殖利率都到了3%。那另外联准会积极强化升息啊，跟这个升息路径都铺好了，那为什么我们这地方还要高持股呢？这个我可以请教你的这个看法吗？高持股就对我来讲，像巴菲特的持股也永远都是维持在70%以上啊，对啊，就是金融市场即使遇到再大的状况啊，对啊，其实它短时间内它虽然会有震荡，但是长时间拉长它其实是一个缓步向上的一个过程嘛。那所谓的高持股的状况，当然就是应该对我来讲，其实我自己锁定的其实就是具有未来成长性的好公司，而且在便宜的价格进场去切入。那刚才莫华哥有提到说，其实 3% 殖利率或者是不要跟联准会作对这件事情，其实对啊，确实现在目前已经开启了地狱之门，大家没有感觉到这个市场波动的状况吗？你看台股连续两天破底，就是6月17号跌到最低点15573，然后6月20号今天再度的破底来到了15367，这个其实从年初的高点18600多点，其实已经下差了3000多点。其实金融市场它一定会去反映联准会升息这个动作所造成的一个股市就是本益比被修正的这样子的一个压力，但在修正的过程中其实也造成了你可以用更便宜的价格去买到未来具有成长性的一些公司。所以高持股这件事情对于目前的一些利空的一些状况其实并不冲突啊，真的并不冲突，因为其实我们把时间拉长其实就是看它股市长线的多头。那另外一个还很重要的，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我觉得对我来讲有一个很重要的认知啊，其实我投资股票其实是在投资而不是在投机。所谓的投资其实就是我买进，就比如说我买进台积电的股票，其实我是以身为台积电的股东当做我的目标。那身为台积电的股东，那你想要得到的其实就是台积电的可能董事长总裁他们认真经营企业所回馈给股东的这些回馈。那当然股价的短线的波动其实就平常心去看待就好了，就是你是要身为他的股东而不是想要是身为他的一个所谓的投机者，其实他就是很在乎那个股价的波动嘛。可能大家认为可能如果500块买台积电，然后520、530把它卖掉，我就可以赚20块、30块的利润，但是我不是以这个当做我的目的，我的目的其实就是身为台积电的股东。那身为台积电的股东，其实你的投资的想法就完全不一样。其实那你就会希望台积电越跌，你就会用更便宜的价格去买到你想要的公司。所以其实我觉得那个应该说市场其实有很多人当然是很热衷追逐这个所谓的价差的这些交易，但是如果身为投资者来讲，像巴菲特来讲，他根本不在乎那个股价的波动。股价的波动常常短时间它因为有些利空的讯息造成了股价的回落，但是它只是提供你可以用更便宜的价格买到好公司的机会。当然如果你平常做好了资金的分配，那当然你就会乐见这个股市的下跌造成你有这个逢低买进的一些契机。okay， 好，那个建制在留言板上说什么主持人是空头，我澄清一下，我是永远死多头的，我很少做空的，我几乎不做空的我是超级多头啊，我觉得拥护多头，我觉得拥护这个上涨的这一边啊，只不过是因为我在金融市场大概有30年的时间了啦，就股市历次空头我都看过哈，这个不管2008年次贷、2000年科技泡沫，好，每一次台股的崩跌啊，我都有参与啊，好，那每一次股市的崩跌呢，都给我一个很深的教训，就是说一旦这种十几年才来一次大空头啊，它通常都跌势会非常的惨重啊。那如果你没有在第一时间撤出你的资本的话，你可能会损到这个真正的这个低点的时候，你可能手上的股票净值哈，你的资产可能会折损非常大的幅度。所以呢，我给我自己的一个很重要的操作理念就是，我一定要躲掉空头。所以我对于这种十几年才来一次大空头，我不知道今年是不是了哈，我会非常有戒心。我宁可猜他是，那也不去赌他不是。那即使我赌错了，我再进场都来得及。
那如果是我赌对的话，我看对的话，那在低点的话，我可能会比人家这个多，可能市场跌40%、30%，我就用这个6折、7折的价格买进好的股票，比如说像刚刚庆荣所讲的台积电，我也很认同啊，就是说这些好公司，我宁可等它更有价值的时候就来买进了。好，我们谢谢 Debbie 对我们节 Debbie Fry 对我们节目的 Donate， 好，谢谢您支持。那其实我刚刚我要补充一下木华哥所讲的，因为其实这几年其实我觉得有，我可以提供两位投资大师在面对市场剧烈波动时候的操作的方式给大家参考，大家可以去找自己适合的。那比如说像金融大鳄的索罗斯，其实他就是属于这种大进大出的，就是他如果发现金融市场有任何的苗头不对，他一定是出清股票，甚至有些时候他会逆势的去做空。那当然这个的做法其实就是他的前提啊，他必须对市场是够敏锐的，然后他在大进大出的过程中，那个进场点其实也是要抓得够好。那另外一个的投资大师当然就是巴菲特，他巴菲特永远都持有高持股，就是不管行情再怎么去波动，他永远都持有大概60%、70%左右的一些股票，然后这些他手中的股票一定都是可以创造出稳定现金流的好公司，然后一定是可以面对行情剧烈波动，即使经济衰退，即使空头来袭的时候，他们当然股价会跌，但是公司终究都能够屹立不摇，并且成功的度过每一次的这些崩盘。那当然这些丰沛的现金流量就可以让巴菲特他可以在低档的时候去适时的去做加码。那当然庆荣我自己的一个立场，其实我的个性比较没有，我自己很明白我自己的个性，不是属于那种快很准的大进大出的个性，没错，其实我的动作比较慢一点，了解，对，好，很多时候，所以我觉得我的方式反而就比较偏向于巴菲特的这样的方式。金融市场真的没对错了，就像我们听众朋友很理性的在留言板上的讨论是一样的，金融市场真的没有对错，不管像庆荣这种方式，或者像最近桥水基金，你可以看到它的 Pure Alpha、它的对冲基金今年是大赚哦，股票上跌了20%，它的 Pure Alpha 涨了20%。那最近桥水在做什么？他去放空 ESMO， 他放空欧洲很多股票，他去放空大家最看好的艾斯摩尔，而且空的部位非常的大，代表他认为半导体股票后面还有重大跌势。那到底是 Pure Alpha 对、还是呢这个、巴菲特对？ Anyway， 我觉得如果以时间周期来讲的话，那个其实 Pure Alpha 他们基本上就是做空的嘛，那对冲基金大家都知道他们就是要找危机进场的、所以那没有对错的问题。好，我们回到今天的最后还三分钟，我们回到今天主题，就是金融股后面怎么看，因为太多人存金融股了，可是金融股今年的跌势一样、不输大盘，对，也是20%起跳嘛。那我觉得最近的大家留意一下，因为金融股其实在4月份跟5月份的时候有出现集体性的月 K D 在高档死亡交叉，比如说在4月份的时候，月 K D 在高档出现死亡交叉的金融股啊，其实还蛮多的哦。其实包含了像这个永丰金、兆丰金、和库金、开发金、新产、第一金跟台新金。那5月底加入高档死亡交叉的标的有中信金、华南金、玉山金、联邦银跟台中银。所以当一个族群它出现的高档集体性的月 K D 死亡交叉的时候，它只会有两种结果，第一种叫做以盘代跌，这种是比较好 的走势，另外一个就是以跌止跌。那目前我们看到金融股它当它出现了这么多的指标个股都出现了高档的月 K D 死亡交叉的时候，可能大家就稍微留意，然后再当然再搭配它最近的一些获利的表现其实都比较不如原先的预期，所以自然而然它会就造成一些比较大的一些压力。那所以我个人的建议是在除完息之后大家再来去思考中长期布局的契机。好，其实 我看到那个数字很惊人，这个六大寿险业，也就是说国泰富邦啊、中国啊、台寿啊，这六还有南山，这六大寿险业者大家知道吗？他今年单是1到4月他的净值已经减损1兆了。对啊，吓死人。所以那金管会每半年要针对他们的这个净值比，对不对？好，那以及他们的这个RBC 要做检核， RBC 要大于200嘛，应该没什么问题，但是净值比要超过3%，我看这个很多金融股很大压力哦，就是寿险公司很大压力哦。
不过因为台湾的净值减一兆，这是很夸张哎。大股东都蛮有钱，蛮有实力的。对，但才四个月净值减一兆，9000多亿嘛。那所有的六大寿险的净值也不过就2兆多，已经减掉几乎一半的净值，这实在是非常 可怕的一个净值减损。哦，因为寿险公司、金融公司它是属于高杠杆的，就是股东拿一点钱，然后有很大的杠杆，所以它稍微市场的波动，那就会造成很大的净值的减损。那我觉得关键就在背后的这些母公司有没有能力去持续的挹注，那它可以维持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维持，应该说的资本的市足率。那我个人认为，其实台湾的金融股其实都有这样子的条件。对了，我也不相信他们，我也不认为他们会出问题，只是说这个数字看起来真的触目惊心。好，那非常谢谢庆隆总监了哈，真的有花旗蛋糕啦。我的小时候那花旗蛋糕就开在新生南路跟那个和平东路转角口，那是唐琪开的啊，以前有个真的有花旗蛋糕很有名。谢谢大家收看，拜拜。